郑玉，你在煮螺蛳粉。嗯、哦，既然你喜欢吃，我就试试了。不过，这个确实是需要一段时间去适应。<laughs> 煎蛋，嗯，快尝尝，肯定好吃。不会做螺蛳粉的律师不是好厨子。别评了，快吃吧。哇，嗯，嗯。 好吃，好吃就行。但我估计我比不上你的手艺。嘉兰，嗯，我们随便聊聊啊。嗯，月亮与六便士，还有猜猜我有多爱你，你现在更加喜欢哪个？那当然是猜猜我有多爱你了。<好 S 2> 这是我从小到大最喜欢的书。那现在你有没有想过换一本？喜欢的书就像喜欢的螺蛳粉，过多少年都不会变的。就像喜欢的人一样，不会变的。喜欢上了就一直喜欢。嗯 你怎么了？啊，没怎么，就是觉得以前不够了解你。怎么突然变得这么悲伤？是不是有什么事瞒着？没有啊。哎，不对，你怎么知道我最喜欢的书是什么？老实交代。哦，我今天碰到江生航了，跟他聊了很多你小时候的事情。我们不是得更加了解彼此吗？ 哎，对了，我今天跟我们主编闲聊的时候提了一嘴，他说我们公司海外业务紧缩，派去非洲的团队都准备撤回来了，而且近两年都不会有非洲外派任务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你说为什么四个月后的我会被派去非洲啊？哦哦，你还记得我之前跟你说的蝴蝶效应吗？ 我们俩相遇之后，发生了很多变化，这些变化当中，可能就有你工作，还有公司最终决定这些方面。哎，对了，那个何正玉给你发了很多信息，你要不看一下？哦，快吃。啊，好。你先吃,吃，着，我出去跟他聊一下。 反正你是打定主意不跟我说实话了，那好，我自己去二零二二年的伊、e、w s 打听清楚，看看你到底为什么瞒着我。加兰的员工卡消磁了，他能去哪儿？嗯 你是人是鬼？我我当然是人啊！啊，是人。我我以为你是先前住在楼上的陈小姐呢，你俩长得太像了。她怎么了吗？哎，你是不知道啊，前些日子啊出车祸了。 哎，可惜哦，这年纪轻轻的。哎，你是新搬来的吧？什么时候搬来的？还说不是，亏！